姜文看后猛夸，这片拍出2024年中国电影的良心，别让它沉了。今年的电影市场各个档期都在抢着刷新纪录，春节档4驾马车你追我赶，总票房破80亿，创历史纪录。清明档宫崎骏对打哥斯拉，总票房8.3亿，再创历史纪录。之后的五一档11部电影扎堆，早就瞄着影史纪录卯足了劲。一方面是票房捷报频传，资方和主创皆大欢喜；另一方面，电影的本质面貌却在爽点为赢、情绪至上的风气中逐渐迷失。资本把电影当作牟利的工具，观众把电影当成放松神经的精神鸦片。真正属于中国电影的美学气派难见踪影，但还是有一些导演在市场的夹缝中不为票房仕途，求真求美。比如李瑞俊的《引入尘烟》，深挖乡村美学的朴实与浪漫；比如顾晓刚的《春江水暖》和《草木人间》，重现山水卷轴的中式审美。陈晓宇导演的《乘船而去》也是这样一部片子。本片刚刚上映，皮哥也在第一时间去看了电影，想来想去，觉得好看2个字最为贴切。这里说的好看有2层意思，第一层是影片的古典中式审美，山水田园，淡泊泛舟，十分赏心悦目。如果再细细品味，其中又可分为4个层次，分别对应国画技法的勾、皴、染、点。勾是远景写意，空镜留白，尽显诗情画意。乘船而去里有很多意境悠长的镜头，每一帧都美得恰到好处。依水而建的老屋，青苔傍身，小桥流水，船家摇着橹从桥下经过，外婆走过的乡间小路，绿树葱葱，鸟虫齐鸣，让人仿佛回到未被现实污染的童年时光。湿漉漉的水汽氤氲其间，如同一幅浓淡得意的水墨风情画，生成着江南水乡的独特气质。皴是由点及面，深入生活肌理的美学质感。电影的美不只在于这些景色风物，即便是最家常的画面，也都发散着生活的诗意。电影的开头插入了一组外婆独自在家的日常碎片，坐在自家小院喂鸡，到阳台上收晒好的被子，在地上洒点水扫地，困了就在沙发上歪着眯一会儿。几处看似寡淡的闲笔，是不同于景色之美的生活美学，让人看到了自己外婆奶奶的影子。染是景中见情，意在言外，在平淡素雅中渲染心中之情。整部电影就像一首抒情诗，人与景融于一体，于无声处见有声。比如阿珍和阿青洗漱的一场戏，这对刚吵完架的姐弟俩互不理睬，只是悄没声地瞧对方一眼，低下头继续洗漱。白墙黑瓦，微风拂面，此情此景下，姐弟俩一个不经意的对视，割舍不断的姐弟情深已然不言自明。点是物随心动，点缀在景色中的物象寄托着几代人的情思。比如经常出现在画面中的船，船在中国文化的语境里被赋予了渡的意味。年逾古稀的外婆当年就是坐着船嫁到这里，多年后长大成人的外孙又坐着船离开，前往大城市追寻自己的落脚处。斑驳的木船连接着传统乡土与现代都市，也载着外婆的灵魂渡离尘世，前往美丽新世界。本片的取景地是导演陈晓宇的家乡德清，一个正在被现代化占据的江南古镇。每次回到老家，陈晓宇发现家里都会有一些变化，老房子越来越少，新建筑越来越多，人情味儿也越来越淡。小时候那些采荷叶、钓青蛙和小伙伴追逐打闹的场地，终究会被新事物埋没。所以他想趁这次拍电影的机会，把旧日的痕迹保留下来。第2层是娓娓道来的故事，简笔生活，道尽现实的万般滋味。剥去诗情画意的皮囊，乘船而去，有一个让很多普通人共情的故事。当家里的老人重病难医，如何陪伴他度过最后的时光？故事不复杂，主要角色也就3位：患有脑瘤的外婆、大女儿阿珍、小儿子阿青。
人物关系清晰明朗，但3个人物就像是投在水潭的石子，激荡起各种值得玩味的现实问题。在这里，皮哥想通过片中的3句台词，跟大家好好聊聊这个故事。第一句，美国那么好，为什么还要来中国捞钱？说这句话的是留学班的一个中国学生，他炮轰的对象是阿珍的老外丈夫莱恩。在上海打拼多年的阿珍早年离异，莱恩是她的第2任丈夫，两人合伙开了一家留学机构，莱恩也在这里担任授课老师。学生说完这句话，转身潇洒离开，莱恩却浑不在意，似乎早已习惯了这种情况的发生。某种程度上来说，学生的话并没错，莱恩在上海扎根定居，说好听点是为了爱情，说直白点就是为了多赚点钱，活得安逸。离开美国，留在中国，这是莱恩的选择。片中的其他人也都面临各种不得不做的单选题。大姐阿珍为了事业，她选择抛下儿子去上海发展，导致母子关系失和。小弟阿青作为家里的老小，他选择四处漂泊，人近中年，无妻无子，一事无成。阿珍的儿子阿涛高中毕业后去剧组当群演，风吹日晒，却乐在其中。即便是外婆，年轻时也毅然从窒息的原生家庭离开，找到自己所爱，开始新的生活。你想要什么样的生活，就自己去创造，这是外婆所信奉的生活信条，也是她一直教导孩子们去做的。坚定自我，去追求你最想要的，才是破除选择难题的最优解。第2句，外婆的鸭蛋没有腌透，吃了会闹肚子的。医学界有一个很有意思的名词，叫天边孝子综合症。简单来说，就是平时在父母身边看不到影子，很少主动关心父母，父母得了重病才突然闪现，急切表达对父母的关切。这一典型症候在阿珍身上表现得很突出。离家10几年的阿珍在上海忙忙碌碌，很少回家和老母亲相聚，即便回去，也是一家人匆匆吃个饭，说上几句话就离开。每次母亲让她带点自己准备的特产回去，阿珍都不太情愿，但又熬不过母亲的一片盛情。就像母亲腌的咸鸭蛋，阿珍总是说母亲没有腌透，让女儿在半路上丢掉。当女儿问阿珍，那你可以和他说啊，他下次就可以腌透一点了。阿珍却沉默不答，因为她从没考虑过这种事。她自以为这么做既没有服了母亲的好意，又不会给母亲徒增烦恼。这就是阿珍的问题，总是把自己的自以为是强加于对母亲的关心。因此母亲身患重病后，在如何对待母亲这件事上，阿珍和阿青完全是2种态度。弟弟觉得要让母亲舒舒服服地离开，不要因为治疗给老人增加痛苦。姐姐觉得必须不惜一切代价，用最好的医疗资源留住母亲，即便知道母亲宁愿自然离开，少受点罪，但阿珍也不愿就此放弃。弟弟指责姐姐不考虑母亲的感受，反问姐姐，你觉得他没你活得明白是吗？比这更极端的放在现实里几乎一抓一大把。平日撒手不管，老人重病难医，又到医院痛哭流涕，大吵大闹，甚至责备平时照顾父母的兄弟姐妹。就像电影里外婆去世后，远亲近邻来到家里商量如何给老人大操大办。此时的阿珍似乎看明白了，她不顾及其他亲戚的反对，坚持让母亲安安静静地离开。什么风光面子对于母亲都没有任何意义，不过是做给活人看的把戏。第3句，天上确实有神仙，我坐飞机的时候看到了。电影一开始便抛出了外婆身患重病的事实，让人心情猛地一沉。但巧妙的是，影片又通过外婆本身的豁达风趣，消解着话题本身的沉重。在家里闲着没事儿，外婆就陪老姐妹去参加喜丧，全当打发时间。在女儿家看电视，外孙女问她，这个剧刚看过，为什么还要看一遍？外婆一本正经地回答，就是因为看过才能看得懂吧。70多岁的外婆还保持着天真烂漫的心境，她会和孩子一样瞒着女儿悄悄去吃冰淇淋，拿着汉堡大快朵颐。得知医生不让自己出院时，老太太像个受了委屈的小孩，发泄自己的愤怒。哎呀，医生是我的，我去哪要他管？外婆也会思考死后的世界究竟有没有地狱，
他还记得有一次坐飞机，他好像看到天上那些奇形怪状的云里藏着各路神仙。死亡带来的恐惧在乐天派的外婆这里失去了震撼力，他甚至都给自己办好了后事，拒绝女儿去美国治疗的提议。外婆不想活受罪，该来的总要来，不如坦然面对。就像他说的，一个人一个人的哭，一个人一个人的命。我跟你阿爸结婚是在这里，我养你们几个也是在这里，我送老头子走也是在这里。我只有这个家，我认老这个地方了。这个充满活力让人欢喜的老太太原型就是陈晓宇导演的外婆。片中外婆的很多台词，陈晓宇直接化用了自己外婆平时说的一些话，俏皮又不失生活质感。导演还提起电影中外婆去世开追悼会的一场戏是在外婆家拍的，但外婆对这种事完全不忌讳，还和外孙开玩笑，你要是在别人家拍，人家会乐意吗？看看还是外婆对你好吧。说来说去，乘船而去最难得的是既有阳春白雪，又不失世俗的人情味。90多分钟的篇幅，导演多次用克制的手法温柔诉说骨肉亲情。有一场戏，病危的外婆从床上掉下来，嘴里嚷嚷着钱不见了，怎么给女儿治病？全家人忙上忙下，找来一叠钞票拿给外婆。女儿抱着老人轻声安慰。整个过程，摄影机始终离得很远，只是缩在远处桌子腿的缝隙里拍摄这一幕。就像导演说的，他不忍心让摄影机进入这个残酷的情景，给外婆留下最后的一份体面。还有一场戏，外婆难以忍受痛苦，拼尽力量拿掉氧气面罩，想要一死了之。儿子阿青及时发现，拿起面罩后，却发现母亲扭过头拒绝。阿青有些犹豫，但踌躇过后，还是把面罩给母亲戴上。这几秒的短暂犹豫，亦是导演对于亲情的恻隐之心。虽然阿青说着不想让母亲受苦，但真正到了这种时候，他也做不到这个地步。由形入神，由皮到骨，乘船而去，让人看得几度泪目，后劲也很足。导演用190万的投资，拍出了味道最正的中式美学。片中各种细碎鲜活的情感也最为动人。有观众看完本片后说，想到了我的妈妈，看完想赶紧回家抱抱我的外婆。不少人把本片放入年度最佳的行列，称之为今年华语电影的最大惊喜。连久未露面的姜文都站出来大赞本片，足以说明乘船而去的水平。在大数据电影横行的当下，电影的本体之美越来越成为一个笑话。但春江水暖，引入尘烟这些电影的存在，支撑起电影美学的风骨。希望乘船而去能够收获更多的观众，不要让这样的好电影沉得无声无息。